王一博从第25位发车逆袭。China GT 赛场28分钟连超6车，到底有多强？在一场高手云集的赛道上，从第25位发车意味着什么？这不仅是位置的劣势，更是一种几乎被默认难以突围的起点。当对手是经验丰富的职业车手，当比赛节奏紧凑，容错极低，一个只有不到2年赛车经验的人，真的有机会改变结局吗？然而，85号赛车手王一博用一场扎实且冷静的表现，让这个看似不占优势的开局，逐渐变成了一段值得反复回看的赛道故事。这场比赛发生在 China GT 赛场，一个竞争强度极高、汇聚众多实力车手的平台。王一博以85号赛车手身份参赛，从第25位发车，意味着他在一开始就处于队伍的后段位置。在这样的赛制中，每一圈的推进都需要更高的判断力与执行力，而对手的整体水平也决定了超车不只是速度的比拼，更是节奏与时机的较量。面对这样的环境，他不仅要适应比赛本身，还要在不断变化的赛况中保持稳定。比赛开始后，节奏迅速拉满。发车阶段往往决定了整体走势，而从靠后位置起步，意味着必须在有限空间中寻找机会。王一博并没有急于冒进，而是在观察与控制中逐渐进入状态。在接下来的28分钟内，他完成了连续超越6辆赛车的表现。这组数据本身已经足够说明问题，在高水平对抗中，连续完成多次有效超车，并不是单一速度可以解释的结果，而是对赛道理解、对对手判断以及对自身节奏控制的综合体现。随着比赛推进，他不仅在位置上实现了前移，还刷新了个人最快圈速。这一点尤其值得关注。最快圈速并不只是单圈速度的体现，更代表着在整体节奏中找到属于自己的窗口。在高压环境下还能提升单圈表现，说明他不仅在追赶，更在适应并优化自己的驾驶方式。这种能力往往需要时间积累，而在不到2年的车龄背景下出现，显得尤为难得。整场比赛最终的结果是组别第4，全场第16名。这样的成绩放在单纯的名次维度来看，或许并不是一个极端突出的数字，但当他与起步位置第25位发车，28分钟内超越6辆车，刷新最快圈速这些因素结合在一起时，这个结果就有了完全不同的意义。这不仅是名次的变化，更是一条完整的过程曲线，从起点到终点，每一个节点都在发生变化。从技术角度来看，这场表现体现出几个关键点。首先是稳定性，在高强度对抗中，稳定比激进更重要。每一次超车都伴随着风险，而连续完成6次超越，同时保持整体节奏，没有明显失误，这说明他在驾驶过程中具备足够的控制能力。其次是判断力，什么时候出手，什么时候保持位置，什么时候调整节奏，这些都不是瞬间决定的，而是基于对赛道和对手的理解。再者是心理素质，在不断变化的比赛环境中，能够保持冷静，不被局势左右，本身就是一种能力。而如果把这场比赛放在更大的背景中来看，不到2年的车龄成为一个无法忽视的因素。在赛车这项高度专业化的运动中，经验往往决定了上限。许多车手需要经过长期训练与比赛积累，才能逐渐建立起对赛道的感觉与判断体系。在这样的前提下，王一博能够在全球高手云集的环境中完成比赛，并且在过程中实现多次超越和成绩提升，这种表现本身就带有明显的突破意味。这种突破并不来自单一因素，而是多个层面的叠加。作为公众人物，他的参与本身就为 China GT 带来了更多关注。观赛规模的提升，参赛规模的扩大，让整个赛事的关注度有了新的变化。同时，这种关注也带来了更高水平的对手，使比赛难度进一步提升。在这样的循环中，他不仅是参与者，也在某种程度上改变了比赛的外部环境。而在难度上升之后，仍然能够稳住表现，
并完成自我超越，这种适应能力显得更加重要。比赛结束后的画面则呈现出另一种状态，汗水已经布满脸庞，但表情却是轻松的，甚至带着明显的满足感。那种笑容并不夸张，更像是在经历了一场高强度对抗之后的自然释放。从中可以看出，这不仅是一场任务式的比赛，更像是一段真实投入的过程。能够在这样的节奏中保持专注，并在结束后呈现出放松与愉悦，本身就是一种对比赛的回应。如果从更长的时间维度来看，这场比赛所代表的意义不仅仅是一次成绩记录，它更像是一个节点，标志着从尝试进入到逐渐适应的过渡。在不到2年的时间里，从接触赛车到参与高水平赛事，再到在比赛中展现出稳定与提升，这条路径本身就具备连续性。每一次表现都会成为下一阶段的基础。在竞技环境中，成长往往不是线性的，有时候是缓慢推进，有时候则是在某一个节点上出现明显变化。这场比赛所呈现的，正是一种逐渐累积后的阶段性体现。它没有依赖偶然性，而是建立在一系列具体表现之上。第25位发车，28分钟内超越6辆车，刷新最快圈速，最终组别第4，全场第16。这些数据构成了一个完整的逻辑链条，让整场表现具备了可被分析与理解的基础。对于未来而言，这样的表现并不意味着终点，而更像是一个新的起点。当经验逐渐积累，当对赛道的理解不断加深，原本的劣势可能会逐渐被缩小甚至转化。而在这个过程中，最关键的并不是单一成绩，而是持续提升的能力。你会认为这样的表现已经证明了他在赛车领域的潜力吗？在面对经验差距的情况下，专注与投入能在多大程度上弥补这种差距？